位好，今天我 Nicholas 回 Human Garage 人体车库来教大家那个筋膜松弛的运动。先说明，做我们任何的那些动作的时候呢，我们都是要收腹跟提肛的。做第一个动作就是刷上颚。首先呢，我们的右手呢放在左边的脖子上，然后呢，右脚呢跟左脚交手呢放在那个右脖子上，记得提肛跟那个收腹，然后呢，用我们的拇指从左边烧到右边的上颚6次，好，准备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好，松开，然后呢，我们走一走，往前往后的走，走1分半到3分钟，我们再回来。走的时候呢，松一松，看看自己的那个身体，观察一下有没有什么的改变。对我来讲呢，这个动作呢，已经放松了我的脖子一点点，走走看。做第二个动作就是叫totally twisted 啊，右脚跟左脚交叉，然后呢，右手呢放在那个腋下，然后左手呢放在那个右脖子上，记得收腹提肛，好。头往左边转，身体往右边转，然后呢，我们用鼻子来呼吸6下，我们的舌头呢顶着我们的腮，找一个比较硬的点来给它顶着，然后用鼻子呼吸6下，开始，一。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好。下一个动作呢，用口来吸三次，然后放。做完3遍以后呢，然后呢，我们就用鼻子来吸，口来呼3次，准备。第一次，鼻子，口呼，一，二。三，好，现在做另外一边，头慢慢的往右边看，身体呢，把它拧到左边去。现在用那个手头给找一个塞子，塞里面的一个比较硬的部分位置，来给它顶着，然后用鼻子来呼吸6下，准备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好，保持那个身体的扭转，然后呢，我们用那个口先吸3次。用使劲的吸3次才放，做3遍，准备。第一次啊，记得要收腹提肛。
三，好，增加到鼻子，鼻子的吸，口来呼，准备，一，二，三，四。六，好，慢慢的放开，回到中心，放开，然后呢，走一走，前后的走，看看自己观察一下有没有松弛到。好，我现在已经感到那个脖子已经比较松弛了，走一走看。好，继续我们的那个 totally twisted 的动作，现在我们用左脚跟右脚交叉，啊，动作跟之前都是一样的，先。用那个右手的放在那个左腋下，然后呢，左手的放在那个右脖子上，头往左看，身体往右边捻，收腹提肛，舌头把那个找一个塞子里面比较硬的一点顶着，然后用鼻子来呼吸，准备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好，现在到用口来先吸，使劲的吸。三遍才放，连续做三遍，准备。一，二。三，好，到鼻子，鼻子来吸，口来呼，眼睛看着一点，集中的看着一点，准备，一，二，四。六、三，好，回到中心。现在头往右看，身体往左边捻，啊，记得收腹提肛。好，我们的舌头找塞子里面比较硬的一点给它顶着，然后用鼻子来呼吸六次，准备，一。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好，渐渐到口使劲的吸三遍，然后才。呼一遍，连续三遍，准备。一，二，三，到鼻子，三遍，口来呼。一。三，好，现在呢，眼睛开着一点，集中的开着一点，鼻子来
吸口来呼，准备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好，回到中心，松开，放开，前后的来回走，看看自己，那观察一下有什么地方是松弛了，对不对？叫脖子也松了，然后那个胳膊也松了，好，走走看哈，往前往后的走。好，最后的动作呢，就是叫 anti-gravity 反地心。先给大家解释一下那个动作是怎样做的。当然，我们要收腹跟提肛。第一个动作呢，就是把手呢两个拇指碰着，然后呢抓住自己的那个脖子，把脖子的皮呼推上去，好，然后呢头往上看，先用口呼吸三次，然后用鼻子来呼吸三次，然后呢我们往下面看，用口来呼吸三次，鼻子呼吸三次，然后呢我们用口吸，然后呢右边看，呼，回下来，左右的坐，然后让我们弯我们的膝盖，屁股呢要翘出去，尽量的头眼睛往那个镜头看啊，然后呢也是一样，我们先吸呼吸呼，然后呢最后一个呢蹲到地上去，也是要提高修复，用那个口呢呼吸三次，然后用鼻子呼吸三次。如果不方便做那个蹲到地上去的话呢，你可以回到那个站着来做。好，准备，好，先把皮呼推到上面去啊，头往上看，收腹提肛，用口呼吸三次，一、二、三，鼻子来吸，口来呼，准备开始，一、二、三，好，慢慢的看地往地上看，准备用口吸呼吸三次，准备，一、二、三，鼻子口呼，一、二、三，好，现在呢继续先吸，然后头往右边转，呼下来，左边先吸，然后左边看，然后呼下来，准备开始，右边一，左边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弯我们的那个膝盖，屁股翘出去，眼睛往前看，
挺胸，先吸，右边转，呼吸，落下来，左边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好，蹲到地上去，头往下，先用口来呼吸三次，一，二，三，鼻子，鼻吸，口呼，准备，一，二，三，好，慢慢的，我们先屁股上来，回到站立的那个位置，慢慢的，然后呢，头也往上看，好，放松。啊，可能会觉得有一点头晕的，这个是正常的，啊，现在要走一走，往前往后的走，一分半到三分钟左右，看看自己有没有放松啊。我刚才做的时候呢，啊，整个头呢，耳朵呢有啪啦啪啦的声音，听力也更好了。